哪一个？哦，是大龙虾。我们来请妈妈拉一拉。才快满半岁的儿子竟然能预知妈妈会拉中龙虾，马修连和老婆 Daisy 开心尖叫，觉得不可思议。五月才升格当爸爸的马修连恩，为了宝贝儿子的教育，两个月大时就把他送去上脑力开发的课程。而马修连恩再忙，也要抽空陪儿子一起学习。他需要很多很多stimulation and information， 他不喜欢 be a baby， 他不喜欢无聊，他的头很饿。His mind is hungry for information, so we want to feed him. 看到小宝贝很喜欢，即使一堂课才半小时就要1000元，马修连和老婆都觉得很值得。He is learning something, and he is creating a memory that will stay with him for his whole life. 如果这是很高兴的 memory, that's a very good thing.不只注重现在的教育，为了宝贝儿子未来的运势和健康，马修连恩也听了岳母的建议，尝试民俗生机改运法。每个人只要给一个那个 master， 一点点头发，还有 fingernail， 还有血 blood， 还有衣服，也很好的风水。So we take the items and put them together in this place.虽然所谓生机改运一个人要价63万，马修连恩也毫不手软，一口气就买了全家三人份，砸下189万。不过马修连恩也私下表示，其实对于效果半信半疑，不过只要全家都开心健康，花再多的钱都没关系。你的新闻彰显，小凯瑶台北报道。